Hello，大家好，我是 Master 周，我们的科比军事节目测评，本期是第42期，大家看由科比公司出品的1:20八比例的苏联 T54 坦克。好，那这款坦克它的模型编号的话呢是2613，那么这是一款非常还原度高的一款坦克模型。我们知道这个 T54 坦克的话呢，还有另外一个非常接近的这么一个坦克，叫做这个 T55 型。那么这两款的话呢，都是苏联设计的一个中型坦克。那么这两款的话有什么区别呢？T54的话呢是不适合在这个核环境下进行一个作战，而 T5 的话呢是可以的。那么通常的一个区分的话呢，就是看前面有没有这个排烟器，如果有这个 fume structure 的话呢，就是这个 T55 型，如果没有的话呢，叫做这个 T54 型。那么其实这个方法的话呢是不准确的，没错，因为这个 T54 型和 T55 型呢，都有的时候前方是有这个排烟器啊。那么它们主要的区别的话，就是在这个炮塔上方有没有这么一个小圆圈，我们来看一下。好，那么如果有这么一个类似于蘑菇形状的这么一个设备的话呢，就是这个 T54 型，如果没有的话呢，才是这个 T55 型。那么这个部分的话是这个 NBC 系统。好的，那么这个坦克的话，我觉得该有的都有了，比如说像前方这个叫做这个防浪板啊，那么像这个第一个副龙和第二副龙之间这么一个间隙啊，那么像这个地方的一个这个排气孔啊，那么都有把它还原出来，这是个还原度非常高的一款坦克。好的，我们知道，那么这款坦克的话呢，是在这个二战结束前，是在这个1945年的3月份进行一个问世，然后的话是从那个1947年的时候开始进行一个量产。那么 T54 的话呢，其实迅速成为这个苏联以及这个华约国家的一个装甲的一个主力啊，并且的话呢是运输到这个众多的国家。那么 T54 和这个 T55 这个款型的话呢，是几乎参加了20世纪后半叶的所有的战争冲突。那么它的产量的话呢，也是最为大的这么一个坦克产量。那么大约的话呢，是有这个86000到这个100000辆坦克。好，那么 T54 坦克和 T55 坦克的话呢，之后会迅速的被这个 T62 和这个 T72 进行一个取代。我们之后的话呢，也会测评这个 T72坦克。好，那么这个坦克的话，我们知道这个 T54 和 T5 的话是沿用了很多年啊。那么直到这个今天，还有这个50个国家依然在使用这个 T54 和 T55 这个款项。好，那么另外的话就是 T54、T55 这个坦克的话呢，是这个促使美国这个 M60 坦克的一个诞生啊。好的，那么这个坦克的话呢，它重量的话呢是36吨，那么马力的话呢是这个500匹，它的速度的话呢是每小时48公里，火炮的口径的话呢是这个100毫米口径的这个D10坦克炮，那么副武器的话呢是在上面这个地方是一个12.7毫米口径的这个 DSHK 重机枪啊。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直品部分先。好，那么这就是它的这个直品部分。那么上方的话呢，写这个 scale 就是比例，是1:28的比例。那么它的话呢是这个 T54 款，我们讲过了。那么主要区分这个 T54 和 T5 的话，就看这个地方有没有一个小的一个鼓包啊。那么这款的话呢是非常的还原。好，上方它的那个模型的这个编号的话是2613，一共是这个480块板件。那么它的这个构建时间的话呢，大约是1.5小时左右，因人而异。好的，这是我非常喜欢的模型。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玩具的细节。好，首先的话呢是有2名这个人仔啊。那么这个地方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话呢就是我们的这个 commander 车长部分。那么它的话呢是戴着一个苏制的一个坦克帽，好的，身上的话是这个黑色军装。好的，那么这个地方呢是戴着一个小眼镜啊，也是非常的具有细节的刻画。这是第一名人仔，我们来看第二名人仔。那么这个地方呢就是我们这个 loader， 就是这个装弹手以及这个机枪手的这么一个位置啊。好的，我们来看一下，依然是一个苏式的小帽啊，这是一个非常还原的这么一个人仔。好了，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坦克本身，这是一款我非常喜欢的坦克。我们来从前往后看，那么前方这个地方呢是一个小的车灯，我们看这个地方其实也有一个灯，但他们的话是完全不一样的。这个地方就是一个普通的一个管制灯，而上方的话这个是一个红外线的这么一个灯啊，这是一个叫做这个 IR light， 这是一个不一样的一个灯碟。好的，这个地方是一个小拖钩，那么这个地方是挡泥板，可以进行一个上下的运动，没有问题。好的，然后这个地方呢是有这个5个负重轮，它是没有这个拖带轮的。好的，我们来看一下履带的话是宽大的履带，可以进行一个非常顺畅的一个滑动。我们来看一下，哎，就像是这样。好的，那么这个地方是一个储物箱，那这个地方呢就是这个排烟管在这里，排气管在这里。好，我们往后来看。好，上方的话呢是这个附加的油桶，那么这个地方的话呢是一个叫这个 lock， 一个木桩啊。那么有的时候在这个地方呢会安放一根较长的管子，那么是为了这个坦克进行涉水的时候使用，是把安装在这个位置进行一个浅度啊。好的，我们往这边来看，那么这两边的话呢就是它非常经典的一个油箱，没错，它把油箱的话是放在这个右后方的这个位置，是油箱的位置啊。那么里边的话是放这个柴油，我们很多同学的话都会担心啊，说这个坦克的油箱这个外放如果被这个击中的话怎么办？那么第一的话呢没关系，是柴油啊，不容易像汽油那么的燃烧。那么第二点的话呢，这是在坦克的外部，击中的话呢也没有关系，它会进行一个向后的一个倾泻和外部的着火，没关系，没毛病。好，我们再往前看，前面的话是一个小的储物箱。好的，那么这个地方呢是这个履带。好，我们再往上来看。
好，那么这个地方是一个司机的一个小舱盖在这里，这是一个印刷的板件。我们往上来看，那么前方的话呢，就是我们的这个主炮啊。那么它的话呢，是这个100毫米口径的一个这个第10坦克炮。我们来看一下，可以进行一个上扬和一个下摆。那么这款的话呢，前方是没有这个排烟器的，没有这个 fume extractor。那么其实不管是这个 T55 和 T54 都有的时候是安装这么一个排烟器的。那排烟器是干什么用的呢？就是当炮弹发射出去之后的话，这个尾气不至于这个倒灌回这个主炮塔，而把它排出去。像这个埃布拉姆斯坦克的话是在中间段有那么一个排烟器，而我们这个 T54 的话呢是在这个前方有的时候安装这么一个排烟器。好了，可以进行一个上扬和一个下摆，没有问题。这个地方是一个机枪的一个观察孔。好，这个地方它的编号呢是这个702。好，在这个上方的话呢是这个车长的这么一个舱盖，可以把它进行一个开合。那么上方的话还有这个观察孔在这里，非常的还原。好的，这个地方呢是把这个机枪进行一个复活的一个倾泻，然后的话也可以进行一个正常的开合。好，炮塔可以进行一个非常正常的一个转动，这是没有问题的。这个地方的话呢是一个红外线灯，那么边上的话是有些把手，这是一个印刷的板件啊。那么虽然是一个类似于乐高的这么一个形，但依然的话是有非常的还原，这是款我非常喜欢的坦克。好的，我们再来看一下，那么这个坦克的话呢，这个履带打开了，我给它再次装上啊。好的，履带的话呢可以进行一个正常的一个安装啊，就像是这样。好的，我们把我们的人载的话呢放到里面去。首先的话呢就是我们这个 commander， 那么进行一个坦克的指挥和操作。好的，然后的话呢就是我们这个中田手以及这个进行一个副武器机枪的一个火力的倾泻。好，我们这边侧面这个坦克的话呢是这个 T54 坦克，那么它的话呢是有两个接近款，一个是 T54， 一个是这个 T55。 那么之后的话呢是被这个 T72 所取代啊。我们之后下一期的话就会讲的这个 T72 坦克也是一个非常厉害的这么一个钢铁猛兽。好，如果大家喜欢的话请大家关注我们的节目，玩具的交流，目标的话是100期，包括各种出品的一个坦克、飞机以及舰艇的测评。那鼓励的话，国内前进动力，我们下期见 ，See you next time。